我就非背着你把这孩子打了，我告诉你，我恶心死你，我让你后悔一辈子。你松开我！跟你说话呢，转过来。你那死丫头就那么犟，跟你说啥听不进去。跟你说话呢，转过来。那好好的孩子，你非得打掉啊？啊？非要把孩子做掉呗？对，非打不可。你到底要干啥？你给我喊啥呀？梁凤霞，你是不是太过分了？你还把不把我当个人？我都说了，打孩子这事我不同意，我不同意！你不同意能咋的？你背着我卖肉厂的时候，你问我同不同意了吗？你那会儿怎么不想着我肚里的还有你孩子呢？哎，你不是喜欢背着别人干事吗？我就非背着你把这孩子打了，我告诉你，我恶心死你，我让你后悔一辈子。你松开我！你干啥呀你啊？哎呀，你松手！你放开我！哎呀，你松手！你弄疼我了！妈，孩子还在肚子里呢。周成，快撒开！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吧，我不管了。我就希望你别后悔。赵成啊，赵成，过来，给我过来。你说妈为啥非得让你生这孩子呀？咱们女人这辈子生了孩子，生活才有奔头啊！你就像妈这么大岁数了。要没有你们仨，妈活着啥意思啊？那看你爸呀，一天窝窝囊囊的，跟他都够的了。你就听妈这一回行不？把孩子生下来，给自己生个亲人，生活也有劲儿了，是不？听我说话没？我拿啥生啊？拿命生呗！我生了咋养啊？我指望那赵成？他是有钱呢，还是有那命啊？他今天赵成但凡有了那钱，他能给我花？我就不想生孩子，咋的了？我就不想让孩子跟我活的一样，我就不想让我的孩子跟我一样没吃没喝的，天天在这个深山老林里哪也走不出去。杨凤霞，你咋那么不知道天高地厚呢？我咋不知道天高地厚了呢？你喊啥？你赵成咋的了？啊，赵成咋的你了？啊，你这日子过不去了，那我们的日子咋过的呀？我也没听说谁家养不起孩子呀。你就是自私，你知道吧？你就那么活吧，就那么对付吧。是吧？那小孩懂啥呀？知道啥是苦啊？啊，那五岁之前你记事吗？他咋不知道呢？你上楼，你问问凤琴去，他小时候知不知道苦？他记不记得小时候那日子咋过的？我就自私了，我全是跟你马小云学的。你马小云今天也跟我学一学，行不行啊？你那会儿你咋不再自私一点呢？你把我俩也打了，你是我俩干啥呀？造这个罪，你啥也不管，你啥也不知道。行，你就行啊，死丫头崽子！我告诉你，小凤霞啊，行，我就啥也不是了。哎，我不配给你当妈，你那孩子你愿生不生？也就人赵成要你吧。哎，搁另外一个爷们儿，早都把你踹了，自己觉着不错呢，寻思去吧。